必杀吕布！董卓，此刻你只剩下一条路可走。袁绍啊，苍天已死！你的理念居然和黄巾贼如出一辙。贼？何为贼？袁绍，董某正是要消除每一个像你这样身居高位的窃国之贼，还天下一个干干净净。除淤血，生祸乱，人才知什么是可贵。贼喊捉贼，一派胡言！可恨的世代公卿，大乱显贵，都给我死！天真的死了。董卓，你管制天下的理念，注定像我的生命一般，一闪即逝。逆天而行，结果只有一个。董卓，你的末日近了。袁绍死了，这就是所谓的顺应天意吧？给我下山取回袁绍的首级，送来救王城。发生了什么事？华兄，看来吕布比我更受欢迎啊！董卓来了，难道袁绍大人？好刀法，看到了吗？这就是脱刀法呀！这记翻身真是妙绝。看来大家已忘了城下一句之意。叔叔1敌3，不错不错。对，让了数十招，强如文丑，亦被玩弄于股掌之间。华兄，你认为我看到了什么？以末将看来，这是有心炫耀。我看见吕布正在建立自己的威望。今后将会是一个漫长的乱世。我老了，统一天下之愿，在我有生之年可能完不成了。随后的事，你能代替叔叔完成吗？叔叔，吕布的威望正扶摇直上，更凌驾于你。如果我死了，你有能力去驾驭吕布吗？还是让吕布来驾驭你？叔叔，你的意思是，吕布会取而代之？没人知道吕布的心在想什么。主公虽与他君臣相称，实则与父子无异。但这人曾为名利杀了自己的义父丁原，我看主公这是养虎为患。持国如骑虎，用人也是一样。若一个人能驾驭猛虎，世上还有什么解决不了的？我可没有叔叔的骑术。那么，当吕布杀了这3人之后，结局便无可改变。在我死后，吕布必将你取而代之。30招，快到！刀枪无眼，公子来做什么？文丑，
你的主公袁绍已死，何不速速归降？袁绍已死，袁绍已死吧！袁绍降吧！降吧！公子，只怕他们不会如我所愿是吗？我再说一次，速速归降！这里只有断头将军，没有生平的将军。我捉住他的旗了！快！好！一命换一命，可惜我的命还不配。文丑，30招已让完了，你在想什么？他能看穿我的心，战又不战，降又不降。皇儿，你终于出手了吗？如今袁绍已死，关东联军群龙无首，必将瓦解。所谓良禽择木而栖，文丑，你又何去何从呢？我非吕布之流，文丑尚有忠义之心。于中啊，天下大乱，就是因为袁绍这样的庸人太多。吕布与你不同，他是非分明，所以才会选择我方一师。因为他知道，能解开天下困局的只有我们董家，所以他甘愿受尽天下人唾骂，对董家尽忠职守，至死不渝。公子说得好，吕将军忠于董家，弃暗投明，跟你的于中实有天渊之别。文丑，投降吧！你看公子那份豪迈，跟当年的主公多像。好小子，能以降敌之说提醒将士们，吕布乃是不义之人，而后再以忠义之名赞扬吕布，让他有台阶可下，实乃一举两得。这样一来，吕布就算要反，亦得不到人心，而公子的地位反而变得牢不可破。皇儿，你长大了。誓死不降！董卓，还我主公命来！挡住他！螳臂挡车！这人好厉害，现在不行了！废物，怕什么？给我拿下！谁让人吃了吕布，全都是废物！当我者死！文丑，我来会你。我就是在等你呀！什么意思？你这蠢材，竟然离开了主公！啊！此话怎讲？不，莫非？这就是袁绍的人头？死得不漂亮啊！吕布曾为名利杀掉了自己的养父丁原，我看主公，你这是养虎为患。义父，这人是一个本该死去的人，先假扮我军刺杀袁绍，再送来袁绍的假人头。只要我稍有疏忽，这人便可趁机发难挟持我。这一
仗，袁绍便靠反败为生。能在败局之中谋划出此等计谋的人，想必就是鼎鼎大名的袁方吧。与水镜八奇相比，奉先你还是棋高一招啊！可笑的是，袁绍兄屈尊降贵，甘当一名小卒，未免太过委屈。可惜的是，我们出手太迟了。什么？袁绍还活着呢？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袁绍、袁方，他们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公子，袁方谋划的本是一条起死回生的绝妙好计，可惜却败在了文丑手上。我早知道你在拖延时间，但并不清楚拖延的目的是什么，所以就先陪你玩一玩。袁绍帐下皆乃忠勇之人，方才一听到袁绍的死讯，这两人便疯了一般向我扑来，一心殉主。而你却没有这么做，是你文丑的忠勇之心不及此二人吗？我不这么认为，所以我料定你的目的是为了牵制我，使我远离义父身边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当袁方献头之际，你立刻向义父所在之地全力攻了过去。以你的实力，一般兵卒当然无法抵挡。如此一来，连一直守在义父身边的华雄也被引开。这时，义父的身边已没有得力护卫，这正是袁方出手的最佳时机。这家伙不是人呢！文丑，我们败得这里了，这一切都是我的疏忽，公子。若不是你早就预测到我的行动，忍辱负重等待时机，这计谋根本就无法成立。我们各自做到了自己能做的一切，今日虽败，袁方亦无悔了。可文丑心中有愧呀！就这样结束，我不甘心了。或许这就是天意吧。我看见一只有力的手放在他绝对信任的人肩上，在众将士的欢呼声中，我感觉到自己败得彻底。我忽然想起7天前发生的事，想不到你会邀请我一同出战。我也想不到，你我既为同僚，华将军却还是对我存有偏见。将军，井里又发现尸体了。这井，封了他吧。是。自我们入城后，倒是死了不少人呢。乱臣贼子，他们要寻死，倒也无需阻拦。方才百官送行之时，我好像看到了王允。不错。那家伙上次安排刺客入城救人，理应处决，难道主公还不知情？斩草要除根，时机还未到。你是说要搜集证据，将他的党羽？对，这事很可能会弄得天翻地覆，所以我已经提前知会了董皇公子。公子去调查了吗？
怪不得一直没见到他。义父忙于国事，我的意思是，待事成之后再禀告他们。哦，你的意思是要将功劳献给公子？身为臣子，理应如此。更何况，他将来可能是咱们的主子。人说吕布见利忘义，今日这一番言语，倒是令我对你有所改观呢。改观不必了。哈哈哈，对，你我皆是武将，一切皆凭战场上的本事说话。武将的本事吗？不论这样的本事，我华雄绝不在任何人之下。华将军的赤旗军踏遍西凉无敌手，实乃夺天下的利器。此话怎讲？难道阁下忽然想夺天下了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那可要先除去我。以军中规矩，我一死，赤旗军就尽归吕布所有。吕布不杀王允，就是想利用他在宫中的影响力来左右百官，进而巩固自己的势力。这就是吕布的野心吗？东皇公子应该已经死了吧？对，我做的。现在就只剩你了。我死后，吕布便是一人之下。你想得太简单了。没错，我的确头脑简单，否则当初就会竭力阻止主公收留这卖腐求荣之人。主子料你必定不甘心久居于他之下，故设下此局，引你来自投死地。世人只知你有勇无谋，连续单挑14位关东大将，不幸战败而死。主子可是一点责任都没有。我想不到的是，吕布竟连他也能骗过。许林吗？他只是一颗用来接近董卓的棋子。不过，主子为报他的知遇之恩，倒是真心的；以丧友之痛来博取董卓的信任，也是真心的。吕布的真心，哼，真心又如何？在这个时代，真心并非多么了不起的东西。主子说过，友情归友情，权力归权力。在董卓之前，主子还曾有过一位义父，丁原的下场，你忘了吗？这么说，就算许林没被残兵暗杀，他的下场也会和我一样。知遇之恩竟换得如此下场。经洛阳护主一事，吕布在军中的威望已经无人可以撼动，而如今董公子已死，继承人之位空缺，时机已然成熟，莫非他马上便会？主公，你真的是养父为患呐！人见过长安美景，当然会滋生出野心。为了称霸天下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话说。有人说苍天已死，有人自称皇亲国戚，更有人说要匡扶汉室，通通都是谎言。而这些谎言，就是政治。在这个虚伪的时代，野心就像一件羞耻的事，只能埋在心中，不可说出口。主子，回到长安就只差最后一步了。这道菜火候已经足够。张辽啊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主子，迫不及待。所谓逐鹿中原，只不过
过是愚者之间的互相消耗，而关中进可攻，退可守，更有千里沃野。谁人若占据关中，便立于不败之地。欲得天下，先取长安。高祖如此，董卓亦是如此。霸主的眼光果然都一样，可惜看得越远，就越容易忽略眼底发生的事。霸主的灭亡，只因更强的霸主即将出现。吕布，又见面了。我是一个直截了当的人。我已经领教过了。将军可记得一句话，是王允信中所写的：残兵若助我杀董卓，既往不咎，还是下次见面时就是你的死期？哪句是真，哪句是假，只有将军自己知道。坦白说，我真的很喜欢你，可惜，对，很可惜。如果你现在可以干掉我，事情就容易多了吧？如果你现在可以把王允放了，我倒不介意立刻动手。那么，就如你所愿吧。你也知道，我是个没什么耐性的人。吕布，动手吧！来，王允，你干什么？你心里明白。他是个直接的人，你就直接的告诉他吧。诸将，你们当中有谁曾在洛阳救王城见过此人？是他，他就是当日挟持主公的刺客。没错，没错，就是他，杀害许灵大人的凶手是他，抓住他，就是他，抓住他！这来的太快了吧！身为刺客，刺客只有一个选择。来吧！大家都是同类。你在想什么？我都知道。哪句是真，哪句是假，只有吕布自己知道。太快了，实在太快了。朱德怎会那么快就要熄灭了？主公，是凶兆。是我的生命将会终结吗？这是长生天的指示，不会有这不会是主公现下如日中天，正是最鼎盛之时啊！没错，无论碰上什么，定会逢凶化吉。对，主公，可还记得许灵之死？我曾忘。那时他也不信我的话。相命之术，几乎所有的末代君王都沉沦此道，但我只相信，不管前路多么险峻难行，西凉的男儿都必须昂然面对，那才是长生天的旨意。主公，我也希望如此。就算是神，亦会有计算出错的时候。普天之下，又有多少人能接近主公？上次那刺客，他当然想故技重施，只可惜那个残兵之首现在如何了？已押入大牢，此刻正听候处决。很好。我想知道，他是落在谁的手上？正是你一直怀疑的那两个人，吕布和王允。例如，你的疑心实在是……主公，你不信我？你可知我为何将女儿许配于你？因为我是你最信任的人，
所以我才可以横行无忌。更因为我不下于许灵。事成之后，王允可随我的手下离去，而我会留下，再跟你比试一次。很好，赢了我，你想去哪里都可以。我的话，你们都听见了吗？属下明白。王允的家人都在我们手上，所以别想擅自行动救人，听见了吗？听得很清楚。看你的身手，也是刺客出身吧？怎么？有没有兴趣来残兵试一下？还是算了吧，我对自己的手和脚一向珍惜，舍不得他们。哼，百战谁能无伤？残兵随时欢迎阁下加入。我还是喜欢从军，黑道上有阁下就足够了。你不觉得，在这个黑白颠倒的时代，军队才是最大的黑道？你说的很对。哼，也许这才是我喜欢从军的理由。张将军，我看好你。多谢。主子，我知道，李儒已经看出来了。那我们张辽啊，我的头又开始痛了。一切顺利，您很快便可以回宫了。在那之前，还请陛下屈身在此，尽量避人耳目。放心吧，现在没人会理会我这个废帝的。小心为上，只等此事过后，天下就又是您的了。吕布，我真的不想做什么皇帝啊，吃力不讨好，还有一堆麻烦事要干，干不好还会被天下人骂作昏君。做皇帝可以号令天下，这也不好吗？与其号令天下，倒不如吃尽天下珍馐百味，那才叫好呢。天下有你帮我打理就行了，我只想享受天下。陛下如此说，岂不是将我当成了那十常侍？不过，我就是喜欢您这个样子，跟您那个数典忘祖的弟弟截然不同。那么，事成之后，希望我怎么处置您的弟弟？悉听尊便。仔细看守，除了我，那个房间没有人可以进去，更不能有人活着出来。遵命。明日便是百官为王允送行之日，你和我都明白会发生什么。看门口，今夜你要如何度过？人中吕布，你不妨猜猜看，今夜我会做些什么？这街上好热闹啊！长安城的宵禁还真是越来越儿戏了。月黑风高，长夜漫漫，我们已恭候多时了。怎知我今夜会走这条路回皇城？自你当上进攻队长的那日起，每日行踪便尽在我们掌握之中。在下何德何能，岂敢劳诸位如此费心照应？你自然是不配，但你身上的那样东西……进攻队长的腰牌吗？没错，若是现在交出来，便可留你全尸。全尸什么的，大可不必。
阿兄，一路走好。双星凌月，吕布啊，你可知何为已不错，步步错？你们是谁？周赞，你当真什么都料到了吗？可惜，看得越远，就越容易忽略眼底发生的事。霸主的灭亡，只因更强的霸主即将出现。闯摘星阁如入无人之境。难怪董太师曾说南北天山双剑合璧，天下无人可敌。我人曾立誓，此生不再踏足中原。无法，二位助我铲除吕布，平定关中足矣。有此龙兴之地，他日东抽函谷，逐鹿中原，亦非难事。见了他这样子，我明白董太师何以要另立新地了。你们是谁？吕布在哪儿？你就当我是吕布的好友吧。他可从没提到过还有你这么个好友。小王爷，吕布还跟你说过什么？他说我很快便可以回宫了，回宫代替我弟弟。哼，辅佐就地登基。董太师在洛阳立新地，一人之下万人之上，吕布这是有样学样啊。就地还位于朝之后，关东联军便再没有讨伐吕布的借口，反倒有可能联合吕布，共同讨伐李大人统领的凉州9部。这正是吕布可怕之处。内有张辽掌控进宫，挟持新地，外又亲自勾连旧地。倘若董太师有个3长2短，朝中必起大乱。到那时，决定胜负的就是天子。所幸现在这一个已在我手上，而另一个……只要张辽一死，我的人便可接管进攻防务。我有2弟在手，吕布则后手全失。纵有战神之名，又能奈我何？还有糕饼吗？来的时候，这2个人说这里的更好吃呢。人云挟天子以令诸侯，而今由我李儒护天子而令奸臣，有趣有趣。报，吕布领军在外。好，事情果如我所料。吕布只为抢夺小皇爷而来，却又不敢张扬，师出无名，不足为惧。府中我早已布下重兵，吕布若是领兵硬闯，必会惊动主公，到头来只会落得阴谋败露，满盘皆输。跟我斗，你还不配。小孩子始终是小孩子，吓成这样，快扶他起来。
起来看我怎样扭转乾坤吧。不对，他，死了，是毒。毒？莫非吕布给他吃了什么？请留步，李大人已睡下了。请留步，带我先行通传主子。我也要通传吗？不敢，只是……是毒，我们来迟了。我府中重兵布防，他怎能轻易？除非……李儒，你竟对小黄岩下此毒手，反了！李儒反了！李儒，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太师，不是我们做的，小黄也不是李大人杀的。不是你们做的。当今天下大乱，关东群贼虎视关中，你于此时弑杀就地，便是要令义父背负弑君之名，成为天下人的公敌。我又为何？当然是为了取而代之。你先令义父背负弑君恶名，而后挟持新帝以令群臣，你李儒便可名正言顺地除去我与义父，成为天下人眼中挽狂澜于既斗，扶大厦于将倾的大英雄。挟持新帝，李毅追随你多年，铲除异己，杀人无数，他的人头总还认得吧？幸好张辽将军武艺高强，又有当今圣上庇佑，方才死里逃生。大恩不言谢，张辽铭记于心。这些人是李儒的凉州旧部，为何要行刺张将军？有人要凭此腰牌入宫，对圣上图谋不轨。所幸我每日亥时必会巡城经过五阳街，方才救下张辽将军，撞破你的阴谋。如此看来，这李肃的巡城路线也在吕布的计算之中。杀旧帝挟新帝，野心不小啊！亏主公将女儿许配于你，竟做出如此勾当！狼子野心，不杀还等什么？没错，对，杀了他！主公小心。李儒，我平素待你不薄啊。吕布啊，吕布，你竟能将自己的罪行全数推到我的头上，这等智谋或许已不在许陵之下呀。接下来还有什么？一定还有的。更有甚者，为了谋夺主公之位，你竟下此毒手，休要含血喷人！这是公子的进贤官。去送他一个小礼物吧，毕竟同僚一场。哼，一定送到。这是在你府邸中发现的，想来公子已经……公子，吕布失职，护卫不周，请主公责罚。公子不在了，以李儒和主公的姻亲关系，便可名正言顺继承主公的一切。对，没错。公子，吕布定为你报仇雪恨。吕布啊，吕布，想不到你的下一步是什么？就只剩下除去我了吧？主公，这一切都是吕布的。对，像之前一样，什么事情都可以推到吕布头上。还有，那残兵首领已不见了。这什么？而就在他消失无踪的那日，有人曾见你出入大牢。
布竟然放走残兵之首。残兵入城行刺主公，莫非竟是李儒主使？我若死了，罪在残兵，你便可置身事外。再加上皇儿已不在了，到那时，我的一切便尽归你所有。气分黑白，可是此刻，黑变成白，白却变成了黑。完美无瑕的布局，我完全没有变白的机会。若残兵是你主使，那样说来，许灵兄啊，许灵之死恐怕也是你一手安排的，所以此人才能假借鬼神之术预测许灵的死期，更以此来欺瞒主公。这卑鄙小人，可耻！装神弄鬼，枉我们奉你为神使！原来这一切都是李儒的阴谋。来吧，这环环相扣的计谋，一步步将我逼至死地。吕布啊，这是我见过你最精密的计谋，你已不在许灵之下。岳章大人，奉先，义父，有何吩咐？我不想再见到这个人。岳章大人，你保重了。岳章大人，吕布，我真的不想做什么皇帝啊！吕布，我真的不想做什么皇帝啊！吕布，你简直是一派胡言！哼，兄长明明是遭李儒毒害，与董卓又有何关系？请君息怒，陛下，您仔细想一想，义父治军一向严明，逢小恶必重罚，而李儒犯下如此滔天罪行，为何却未见义父施加惩治？本来李儒只需毒杀先帝之后，再宣称是病死，一切将会很顺利。只可惜先帝遇害的场面被我撞破，董卓失败，迫于大势，才不得不暂时囚禁李儒，却未曾伤他分毫。董卓，他为何要？先帝不在了，陛下便是汉室刘家最后的希望。倘若陛下……你是说董卓也会对朕下毒手？倒也未必。陛下毕竟是义父亲手所立，虽有名无实，形同傀儡，但世人知道陛下必定会对义父感恩戴德。所以呢？所以，义父特为陛下准备了此物。此乃何物？皇上想必听过尧舜与禅让的美名。禅让？这份禅让书，便是在李儒府中搜出的。上有董卓的印章，只要逼迫陛下签下这份伪书，天下便改姓董了。可恨！董卓，朕错信了你。刘家的江山不可就此葬送在朕手中。吕布，朕命令你为朕铲除董卓。皇命不敢违，只是别忘了，我是董卓的义子了。你姓吕，他姓董，算什么父子？陛下金口既开，自是百无禁忌。既如此，那么臣现在必须要做一件事，那就是逼您签下这份禅让书。
主公，主公！刚才我梦见，主公，大事不妙！兵变，兵变在所难免。旧帝刘辩死，当今圣上又下诏禅让，长安城内外流言四起，关中各地拥护旧帝的势力，再加上那些早已对董卓心怀不满的势力，必然会兴师问罪，合围长安。董卓就不得不将城中南北大营的军力悉数调出，严守四门，不得出城接战。再调灵通和灞桥驻军火速回防长安。快，得令！主公，汉室数百年基业，天下归心，万万不能取刘姓而代之啊！现下城内群情激愤，人心大乱，军心不稳，只怕难以抵挡城外乱军呐。城内已然乱了，吕布这一步擅闹的妙手，已将董卓逼入绝地。即便是我，也无法想出比这更妙的招数了。长安驻军只够应付乱军，城内若是再乱下去，局面将无法收拾。董卓，此刻你只剩下一条路可走，一条吕布想让你走的路。看来先帝的不幸的确是吓怕了皇上，不过这终究只是小孩子的脾性罢了。禅让之事绝非我本意，大家休要妄自猜测。董某即刻进宫面圣，请皇上收回成命，向天下人澄清此事。备车。是时候了。是时候了结这一切了。董太师进宫！主公到！太师到了，咱们得去劝谏了。相国，请三思啊！太师如此做法，只会成为天下人唾弃的恶贼呀！休要胡言！禅让之事，主公事先并不知情。万使不得！别挡路！主公正要入宫问个究竟。眼下关中大乱，关东群贼必乘势来攻，我等恐死无葬身之地呀！是啊，太师啊，是不可呀！相国这可使不得，我等要相国，这是冒天下之大不韪啊！相国，相国，是啊。这什么声音啊？谁人关的宫门？无缘无故的关门做什么？这是何意啊？看来小皇帝耍脾气了。这声音好耳熟啊，是不是在洛阳的旧皇城听过？宫门方向。主公，不知何人断我来路，带末将去一探究竟。末将愿一同前往。两位将军小心了。末将明白。禁卫营，随我来。什么人？
然是你！残兵，残兵来了！这如何是好啊？董卓，这次一定取你狗命，保护主公！速速入宫上门，暂避残兵锋芒。残存一陌路，兵败。董卓，这车的名字就叫做庐山岛，出自光武年间不世出的南阳名将之手。当时仅存3架，每一架都要价不菲。司马家毕竟是做买卖的，希望这次不要亏本才好。这里也有残兵，保护住！保护主公！有残兵！快回去保护主公！快！主公，速速往前殿暂避！杀！高祖的未央宫，武帝的建章宫，汉室诸多帝王伟业，俱亡矣。眼前这座宫墙，又能存续到何时呢？反了！残兵与李儒勾结，竟如此猖狂！还等什么？快关殿门呐！是。正有此意。来人呐！太师遇袭！
急呀！有人听到吧？糟了，这分明是陷阱啊！更糟的是，城中守军已全数被调去抵挡叛军，真吓死！李儒真是处心积虑、老谋深算呐！莫非他连咱们也想除去？连进攻队长张辽也不在吗？这是哪儿去了？张辽遭人行刺，身负重伤，怎会在此？哼，这便是最佳的不在场理由。厉害！是啊，吕将军的布局实在是……不，我是说那两个家伙。邓将军，对方只有2人呢。对，没什么好怕的，不如你们也一起上吧。我们将军休要说笑。一切比预想的还要顺利，火在里头，也该动手了吧？我等暂避此处，希望邓将军可以拖到救兵到来。我忽然想起孟子的一句话：“上有好者，下必有甚焉者矣。”能取我性命，自是大功一件。只可惜，你还不配。这是下官太过心急了。我怎会不知你是他的人？他已来了。说真的，我本不必等到今日才来杀你。说下去，你若死得太早，他就有麻烦了。聪明人都懂得怎样避免麻烦事，以免令自己头痛。哼，知子莫若父嘛。所以这台戏，他不得不演。权力这东西，你喜欢，在下面的人会更喜欢。有道是，能者居之啊。儿啊，你是来救我，还是来杀我？义父遇刺，做义子的又怎会袖手旁观？只可惜这位孝子，终究还是来迟了一步。眼见董卓已死在残兵剑下，吕布，你的悲情孝子戏码暂时演不成了。你们还活着？命不该绝，我俩也颇为意外。天意难测，人活着总有惊喜。哼，竟能令自己人也被蒙在鼓里，是什么样的奇才？才能想出这样的奇谋。将军耳目众多，如果不能骗过所有人，又如何引你露出马脚？可惜，为达成此计，终究还是牺牲了不少人。岳丈大人，这就是养虎的代价。虎可吃人，亦有人借虎威得天下。只要搞清楚一件事，谁才是虎主？可惜虎也有吃饱的时候。吕布，你不应该留他一命啊！大错特错！虎若吃了主人身边的狗，就会失去主人的信任，也难有令主人松懈的机会。这头虎虽然聪明，有一件事却始终都弄不明白，那就是要认清谁才是主人最信任的狗。如此说来，董皇的得宠只是假象，你竟任由他？我虽爱皇儿，但他终究非我所托，他的存在只为给我一个警示。所以，你们早就看穿了吕布的企图，刻意留下董皇威尔。
吕布在军中的威望如日中天，若是贸然出去，定然不能服众。我要的是一个事实，一个令吕布野心败露、绝对无可辩驳的事实。谋害东皇公子，毒杀先帝，如今竟引残兵入宫，行刺主公，你们都看到了吗？妈的，吕布，枉我们视你为英雄，想不到你竟狼子野心，当场斩了这逆贼吧！主公，请下令。你的智谋远在吕布之上，不枉我将女儿许配于你。吕布啊，这些年你为我东征西讨，着实辛苦你了。够了，你为我做的已足够了。你呀，就到此为止吧。就由你来下令吧，我真正的继承人。遵命。岳丈大人，多谢。吕布狼子野心，弑主犯上，诸将给我拿下！如有反抗，格杀勿论！逆贼还不束手就擒！吕布，你完了！就算你是战神，今日也难逃一死！杀吕布者，必将名扬天下！唉，你的人缘实在是太差，残兵这套买卖，怕不是要赔本。别忘了，王允和那姑娘还在我手上。哼，所以我今天也只有陪着你这头恶虎，来个狐假虎威了。上来就抢头功，果然不同凡响啊！二人号称杀遍天山南北无敌手，西域第一呀！那么，这两个人到底谁才是第一呢？反正不是第一就是第二。上人才辈出啊，可惜还未成气候。这就是西域的剑术吗？领教了。吕布，这二人随便一个，也不下于你啊。两位前辈名不虚传啊，连残兵之首也不是对手。吕布啊，你以为找来残兵便可稳操胜券吗？只可惜我并非许灵。当初勾结残兵杀害许灵大人的元凶，想必定是吕布无疑。丧心病狂的家伙，为了权力，竟然连提拔自己的挚友也下得去手。吕布果然不是人呐！妙啊，罪名逆转。吕布，你的名声已跌至谷底了。太快了，怎会如此之快？短短1年便已至此，你的野心与手段，实乃我平生仅见。没有人明白我为何会如此纵容你。现在可以告诉你答案了，那便是用人之道。太师果然从一开始便打算善用吕布的野心来平定天下。天下人只知任贤治国，却无人知晓行恶治国的道理。试问，有谁敢收留一个卖富求荣的小人？我董卓敢，只因我要的是一个可堪大用的将相之才，只因我知道你需要一个比丁原更值得利用的义父。哼，
不是一家人，不入一家门，真是一对好父子。我能有今日的霸业，你居功至伟，我儿辛苦了。你是个奇才，可惜心术不正，本可名留青史，现在却要遗臭万年了。李儒，我不想再看到这个人。遵命。吕布，你的头又该痛了。吕布，你干什么？杀光他们！吕布，你听到了吗？战神也是人，是人就会受伤，是人就会死。说得对，现在我的头真的很痛了。别乱，保持阵型。慢慢来，咱们有的是时间。你不是号称万夫莫敌吗？怎么区区几百人也应付不了？你不是自夸什么人都杀得掉吗？怎么董卓还站着？残兵的实力今日领教了，纵使天赋异禀，奈何功力尚浅。吕布的实力今日领教了，虽有战神之名，可惜斗志全无。再拖下去也不会出现奇迹的。我看他们根本不是有心拖延，只不过是力有不逮呀。算算时辰，外面的弟兄也该得手了吧？好消息！外围的叛军解决了，很好。此刻，宫里宫外的人想必还以为是你李儒在兴兵作乱。你带我去安抚军心，告知他们吕布的真面目和我对你的信任吧。见到我的手谕，他们自会明白。遵命。你是不是说过，有张辽在，定然万无一失的？张辽这般的将才，偏偏毁在一个狼子野心的主子手上，可惜呀。这些话，等见了面你亲自跟他说吧。那就劳烦你先下去为我通传了。吕布，登泰山而小天下，正是今日的写照。山路崎岖，可惜未到山巅已跌得粉身碎骨。听不见厮杀声，看来吕布安排在外围的叛军都已服中。
岳长大人说的对，人的前程必须昂然面对，这才是长生天的指示。然故不可违抗天命，又怎知天意有动容之时啊！快，随我去正安门发榜，昭告天下，吕布谋反，人证俱全，召集百官。朱将军，大人，是武威营。什么？武威营闯入皇城，见了我们的人就杀。大人，我等腹背受敌，伤亡殆尽，末将拼死杀出一条血路。快，速速随我到外宫阐明真相。我有主公手谕，可号令武威营铲除吕布一党。快，还有机会。大人随我来。擅闯进宫者死。比如，你觉得自己还有机会吗？想拖延时间。吕布，若一切计算无误，你要的人证，此刻应该全到齐了。董卓，你还是不明白孟子的那句话吗？吾在泰山之巅，忽见尔等的天下是何等渺小。死到临头还口出狂言，我看他是真的疯了。我要对付的不只是董卓，今天在场的诸位，一个都走不了。在这里的皆乃西凉猛将，任你有战神之名又如何？哼，荒天下之大谬啊！对，没错，没错。对，只要今日在场的人全都死了，你便能够将一切罪过推给李儒，名正言顺地继承我的霸业。只不过，就凭你们两个，你可知？我当然知道。除了这里的几百精兵强将，李如意早已安排大军围攻。若我的计算无误，应当是驻扎在灞桥的修图营。你既然知道，我既然知道，却还是行险入宫，你以为是何缘故？莫非？吕布，你以为还会有救兵吗？依我看，他不过是虚张声势。厉大人特派末将禀告主公，武威营的人闯入皇城，见人就杀。武威营一向忠心耿耿，怎会被委以前锋军之责？怎么可能？主公待他们不薄，又怎会？武威营见李儒大人的部下围攻皇城，于是认定李大人兴兵造反，故以平乱护主之名，不由分说大开杀戒。糟了，是讹传之计。武威营是前锋军，长安城内无人可挡，必须向武威营澄清此事啊！主公，带我等先去司马门告知真相。速去。诸位如此健忘吗？我刚刚才说过，今天在场的诸位，一个都走不了。你忘了一个人。哦。只要李儒将我的手谕交出，即可真相大白。到那时，你就成了瓮中之鳖。以武威营的战力，再加上这里的人，吕布，我不信你还有胜算。李儒，你最后的希望此刻就在进宫之外。方才我已派手下告知外面的人，没有我这个进宫队长的许可，任何人不得擅闯进宫。进宫队长，小职位罢了，只是今日却……一枚棋子是小还是大，只看他在棋盘上所处的位置。吕将军和张辽将军正在宫内保护主公，清剿叛党，我等在此等候。没有张将军的号令，擅闯进宫者诛。得令。只要杀了你，便可凭此手谕召外面的人进宫，保
护主公，铲除吕布。你说的很对，再完美的计谋也未必就能成功。归根结底，还是要看执行者的实力。众将士，只要见到我的手谕，外面的人就会知道你的真面目。届时等着你的，将是天下间最残忍、最可耻的死法。事已至此，无论如何，诸位都必须死在这里了。就凭你们两个！现在就让我给你们一个答案：我吕布是否万夫莫敌？而我这个残兵首领，是否什么人都杀得掉？而我，是否战神最信任的人？距离刚好，从来没有人能越过我的剑眉。残兵，杀光他们！小子，你的秘密，太师早已告知我二人，无论你透与不透，都一样有死。多谢不谢。吕布，杀光他们！众将，杀了张辽，主公的性命就在你们手上。为父最后一次叫你为将之道吧！岂可！您还是到下面去教董皇公子吧。凄凉的男儿们，今日有死无悔，必杀吕布！必杀吕布！
诸将稍安勿躁，张将军和吕将军正在宫内出监。张将军常说，有吕布在的地方，一切都会很顺利。只有董卓一死，大事可成。只不过，董卓带进宫的皆是精兵强将，更有无人能敌的南北天山。他们3个真的可以吗？人才辈出啊！我在山之下。现在只剩下你了，来吧，前辈。吾在泰山之巅，忽见尔等的天下是何等渺小。在山之下，好个骨骼惊奇之人，这一击竟未能取你性命。当年的丁原可是不堪一击呢。只求目的不择手段，这一点倒是跟我不相伯仲。不同的是，此刻我在明，你在暗。你凭什么说自己在明？天下间居然有弑父之人称自己是明。丁也好，董也罢，皆非我本性。对，你姓吕，姓吕，我姓董。姓董的、姓丁的，不过是2个被利用的人，被你所谓的光明烧成飞灰吧。背信弃义之人，在天下人眼中可称为光。高祖刘邦未得天下，又何尝不是背信弃义、丑事做尽？只是若没有他，又何来大汉的太平盛世？他可称为光吗？成王败寇，在后世人心中，你终究只能是一个挑起战祸、令世间暗无天日的恶人，而我则是能平定天下、终结乱世之人。在千千万万蝼蚁般的渔民眼中，我就是光。你可以吗？我不信天，天意不容我，命中注定养虎为患。养虎？哼！你我都是从尸山血海里一路走来的吃人猛兽，何必怨天尤人？在这个视道义如粪土、人命如草芥的世间，人和野兽又有何分别？唯有强者可立，这就是天行有常的真意。很好，不愧是我董卓的好儿子。哼，你来迟了，有点小麻烦，不过都解决了。我已让武威营的人进宫，在殿外候命，顺便清剿漏网之鱼。光，也许以他的力量，真的可以。很好，一切障碍已除，接下来该上演最后一出戏码了。残兵无法无天，闯宫刺杀当朝太师。现在只要你冲出去，
让外面所有人看到。最精彩的部分就来了。主演孝子的你，眼泪都准备好了吗？先担心自己吧。残兵已是众矢之的，这最后一幕，你的生死就要靠自己来争取了。正合我意。吕布，按照约定，我来带王允走。你明知王允是带不走的，又何必要来？本来是带不走的，除非……除非我手上恰好有董卓公告吕布造反的手谕。放屁！你是说我手中的这份是假的？当然是真的，只不过手谕有二，一则公告长安，另一则交由田度送往西凉。送往西凉？田度？难怪我杀的人里没有他。李儒，你还活着。岳丈大人，李儒有负所托，离死不远矣。所幸你我早有安排，吕布已离死不远矣。而田度的那份手谕已落入我手中。天意难测，这样也好。手谕在残兵手中反而更难缠。吕布，你机关算尽，却终究还是棋差一招啊！如果1个时辰内不放王允，便会有人将手谕送往凉州。吕布，届时15万凉州军杀到长安，你必兵败身死。我是生意人，最喜欢与人谈条件，互通有无。天行有常，唯有强者可立。强者从不谈条件。你以为手中有了筹码，便可以为所欲为吗？你听见了，主子从不受人威胁。不如我现在就去杀了王允。看来，张辽利用职务之便，一直将王允藏在宫内。交出手谕，否则你和王允都只有死路一条。富贵险中求，敢在这个无人无义的年头做买卖的人，难道还会怕死吗？张辽，动手吧。请便。当真不怕死？世上怎会有人不怕死？只不过和死相比，我更怕买卖做得不漂亮。吕布啊，你根本无计可施啊！说他狠，你狠不过他。后生可畏，强者可立。静，我在思考。来吧。我李儒，在这个时代，只是一个微不足道的角色罢了。七星续命灯，西凉人的玩意儿。阿七，你还真是喜欢摆弄这些外来之物啊！怪不得上次能破解出城下一句。谈不上喜不喜欢，只是有些感慨。此生苦短，人力终有尽时。老三曾说主灯熄灭，乃凶兆也。说到老三那家伙，老师不是说……老师说的对，错投主子只会助纣为虐。天意啊！老三的主子死了。
老三临走时说了，不败吕布，不留人头。